娱乐至死，金钱至上，一日一更的全媒又来了。网络上有传言说，中国的房价都是被那些丈母娘给挑起来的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现在结婚的最低标准就是要有房子，你连房子都没有，哪个丈母娘愿意把女儿嫁给你呢？除了最基本的房子，接下来就是高昂的彩礼钱了。这是中华民族历经多少年流传下来的习俗，每个地方都有。随着人们经济条件的好转，结婚的礼金也会跟着涨起来了。尤其是那些1、2线的大城市，结个婚就要把父母大半辈子的积蓄全部拿出来。然而就这标准，还是没有办法和娱乐圈的明星相提并论。他们结婚的彩礼钱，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，简直就是个天文数字。开始今天的正题之前，先来个开胃菜。11月7日，鹿晗和关晓彤两人领证结婚的消息突然登上热搜。消息是来自于一家韩国媒体，媒体表明两人自从2017年公开恋爱5年后，已经成为了法律上的夫妻，一起生活。不过因为特殊影响，两人的婚礼暂时推迟到明年。而且此事还传出了多个版本，其中一个版本还说关晓彤收了鹿晗1亿元人民币作为结婚的彩礼。事情传得越来越具体，韩国网友对此事进行了一番热议，也有部分理智的网友表示，没有结婚证和双人合照的话，此事的真实性存疑。也有网友发现，韩国媒体也不是消息的第一爆料者，而是直接搬运了国内爆料的一个瓜，消息又传回国内，并炒上了热搜。随着传言愈演愈烈，在11月7日下午，关晓彤的父亲出面对此进行否认，一下子否认了2个传言。第一，关晓彤和鹿晗没有领结婚证；第二，关晓彤也没有收取鹿晗的1亿元人民币彩礼。而这次消息爆出的时间节点还是很微妙，正好是久未营业的鹿晗发了新歌的时间，所以网络上流传了这样的说法，说鹿晗为新歌炒作造势。现在关晓彤父亲澄清此事是个谣言之后，炒作的可能性就进一步增大。回归正题，女星的天价彩礼。据说当时正面报道赵薇收到的礼金是3000万，然而事实上远不止这么多。她的老公黄有龙是一名富商，名下的财产多到不可计数，婚前赠与赵薇的东西远远超过这个数了，还为她在北京开了家餐厅，这些财产加起来估计都要上亿了，这彩礼可是够重了。2. 郭富城、方圆。作为唱而优则演的典范，巨星郭富城的感情生活备受人瞩目，有他与过感情纠葛的女生数不胜数，但能被他亲口承认的却寥寥无几，就连与他相恋7年的熊黛林也与他分道扬镳。然而在熊黛林嫁给身家100亿的郭可颂后，郭富城就像变了个人般，大方承认正在与小自己22岁的内地姑娘方圆热恋中，并迅速与对方携手迈入婚姻殿堂。一贯坚持经济实惠的郭富城在举办婚礼时也将这个宗旨贯彻到底。不同于其他艺人大张旗鼓的举办世纪婚礼，他不顾女方想要大摆宴席的想法，花费3000万在上海新天地置办豪宅安抚住方圆后，再以香港注册结婚，满足对方想要获得居港权以及每月20万港元生活费为条件，让女方答应婚礼一切从简。如此精打细算的筹谋，直接打破了方圆母亲风光嫁女的期盼，令丈母娘当场黑脸。除此之外，郭富城还拟定了婚前协议，要求对方分手后净身出户，还美其名称两人在一起要讲心别讲金。天王如此抠搜的做派，引得网友纷纷吐槽，不管走心还是走肾，结婚连个礼金都没有，这还叫结婚吗？白得一个年轻老婆，以后分手也没什么损失。然而这段饱受诟病的婚姻，转瞬间已经走过4个年头，并育有2女。3. 小明是怎么娶到人气女王杨颖的？答案就是砸钱。小明哥砸下3838万礼金搞定丈母娘，添了撸，可真是下了血本了。小明和 baby 的婚礼地址定在了上海展览中心，租金大概是5.50至6.50元每天每平方米。那两人婚礼的场地花费怎么着也得100万，宴会预计有2000位宾客，一桌酒席应该能坐10个人。如果按照5星级酒店宴会的价格算，5000元一桌，总共宴会花费就在100万左右，再算上礼服、宾客伴手礼、喜糖、婚礼现场的布置、红包等等一系列花费，这么算下来怎么着也得到300万人民币。别忘了小明哥还得买房买钻戒呢。4. 刘恺威、杨幂聘礼3000万，婚礼花费1170万。
为了把大秘密娶回家，刘叔叔也没少掏腰包。早在2012年，刘恺威就用与杨幂联名开设的公司名义，以3000万的价格在太平山顶买入豪宅给杨幂作为聘礼。2014年1月8日，刘恺威不惜工本，在巴厘岛打造浪漫玫瑰婚礼。大秘密的戒指、婚纱、礼服及白金钻石手镯约人民币900万，树立了国内小花旦的新标杆。除此，包括嘉宾住宿、机票外，连同布置场地，包括及礼服、首饰等费用达1500万港币。5. 梁朝伟、刘嘉玲聘礼2000万，婚礼花费3150万。2008年7月21日，梁朝伟与刘嘉玲的婚礼在不丹举行。早在婚礼前，梁朝伟便给丈母娘2000万元聘金。整场婚礼融合了中西印度形式，耗资约3150万元。专程花费400万包机将所有嘉宾请到不丹，筵开38席，共花200万，30瓶香槟、80条香烟伺候嘉宾。婚礼上预备100份经大宝法王加持的神丹作为回礼。婚宴期间有80名不丹警察和20名保镖护卫。梁朝伟送给刘嘉玲的12克拉卡地亚钻戒价值170万人民币。刘嘉玲所穿的是价值27万元的白色低胸婚纱，连不丹的皇室也对这2人的婚礼给予了鼎力支持，由国王基沙尔和泰国白龙王见证，并邀得当地大宝法王噶玛巴对一位新人加持。6. 吴奇隆、刘诗诗刘诗诗和吴奇隆因合作《步步惊心》擦出爱的火花，两人虽有着16岁的年龄差，但仍不顾世人的目光走到了一起，并于2015年在家人的见证下立下誓约，携手一生。吴奇隆把自己名下的稻草熊娱乐公司中200万股份作为聘礼赠予刘诗诗，如今市值已高达10.8亿元。每个女生都曾幻想过自己的婚礼。为了满足刘诗诗期盼的海岛婚礼，吴奇隆花费2000万在巴厘岛的悬崖边举行了盛大的婚礼。据台媒报道，婚后吴奇隆以4200万的价格在台北置办了4套房产，仅留了1套自住，其余的则送给了妻子和父母。两人的相处虽然不如其他人那般轰轰烈烈，但吴奇隆用实际行动向大家证明了我的就是你的，你的还是你的。他对刘诗诗毫无保留的爱令人羡慕不已。7. 李嘉欣、许晋亨聘礼1.2亿，婚礼花费1亿。2008年11月23日，香港第一美女李嘉欣与许晋亨举行世纪婚宴。婚礼现场的布置以宫廷方式为主，浪漫华丽。婚宴共有3场，首场宴席近7000万元，后2场宴席约100万元。李嘉欣的婚纱品牌为意大利婚纱，由40个师傅用200小时专人缝制，约100万元。在李嘉欣的数千万行头中，以许晋亨送的重8卡的整形钻石戒指最为昂贵，估计值800至1000万。整个婚礼全由李嘉欣拿主意，豪宅物业、单季珠宝、婚纱及布置各方面开支已超过1亿。婚前，李嘉欣获赠价值1.2亿港元豪宅后，许晋亨为讨家人欢心，更砸下1000多万港元装修。8. 行李员林青霞聘礼未知，婚礼花费2000万元。当年的婚礼盛况，你们感受一下。林青霞的婚纱是 Chanel 名师亲手缝制，佩戴500万元港币的结婚钻戒，500万朵香槟色玫瑰价值700万港元。为防止记者偷拍婚礼画面，还花费巨额美金本钱而种植树墙。行李员给林青霞姐妹的开门红包是99999.99元。而林青霞在敬完媳妇儿茶后，收到的是一个60万美元的红包，仅仅在婚礼当天的费用支出就已经接近2000余万港元，而且还是1994年的2000万。9. 黎姿、马廷强聘礼7000万，婚礼花费2000万。黎姿09年下嫁富商马廷强，婚礼选在澳大利亚悉尼庄园式豪宅低调进行。马廷强还砸下约100万，包下私人飞机、看护、物理治疗师，让黎姿的卧病在床的弟弟黎英可以到现场见证婚礼。婚礼酒席花费在150万港币左右，一对新人还入住酒店最贵的日租约7万元的总统套房。最重要的一套婚纱，则是2009年新款传统宫廷式设计，合共价值300万。在澳洲注册之后，两人即前往欧洲度蜜月，花费估计达2000万元。此外，马廷强还送上位于渣甸山价值7000万的爱巢给黎姿做新婚礼物。10. 刘强东、章泽天
因一张手捧奶茶照在全国爆红的章泽天，于2013年赴美交流时，在哥伦比亚大学与刘强东相识。彼时，一个青春洋溢的金花才女，一个是白手起家的成功人士。这对有着19岁鸿沟的恋人，顶着外界的非议，于2015年10月奉子成婚，在澳洲举行了浪漫温馨的婚礼。那时22岁的章泽天刚从清华毕业，可能是为了弥补小妻子承受的压力，刘强东以1亿的彩礼向张家求娶章泽天，并在2015年10月以章泽天的名义在澳大利亚购买了一套豪宅。然而，刘强东的做法不仅没有平息谣言，反而让章泽天被外界质疑想嫁入豪门的心机女。章泽天柔弱无辜的外表下，也确实藏着一颗野心勃勃的心。她不顾孕期辛苦，挺着大肚子学习财务知识，并如愿得到了意大利伯尼大学的私募股权和风险投资课程在线证书。女儿出生后，她仍旧没有停下前进的脚步，仅用了2年时间，就从职场小白迅速成长为身家100亿的投资人才，更以24岁的年纪力压一众青年才俊，跻身最年轻富豪榜单。这段婚姻中，两人处于平等地位。章泽天并没有依附刘强东，而是凭借自己的努力，一步步追赶爱人的脚步，与他齐头并进。9. 李嘉诚、徐子淇聘礼1亿元港币，婚礼花费7亿元港币。徐子淇大家都不陌生吧？她就是富豪李兆基的儿媳妇儿。2006年12月15日，徐子淇与李嘉诚结婚，这场豪华梦幻婚礼豪掷7亿，这个记录在华人社会至今无人打破。徐子淇在婚礼上所配的配饰价值2000万，穿着是价值115万的香奈儿手工缝制婚纱，连化妆梳头都花了50万。新郎更一口气给了新娘家1亿港币礼金，连姐妹的开门礼也是高达100万。婚礼现场的花费450万元，接待宾客花去610万，还花了110万专门包机接待150名贵宾去悉尼观礼。4天3夜的酒店食宿共花费了500万。李家还豪掷3.74亿买下私人飞机，既可飞往澳大利亚办婚礼，又可让新人环游世界度蜜月。加入豪门，这些东西都是基本的配置，对他们来说根本不算什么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圈妹的视频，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哦。